新加坡是全球最先进的现代国家之一，马来西亚则是东南亚第2发达的国家，仅次于新加坡。两国经济紧密来往，打造的新马经济圈已成为世界最受瞩目的投资热点之一。伊斯干达特区是新马两国共同的战略重点，吸引中、日、韩、印尼、中东等国际资本进驻，是新加坡的产业转移基地和宜居后花园。Where you consider the two cities as one, virtual urban community. I can live in one city, I can go and work the other side, I can come back the same day. 很多新加坡人在这里工作、娱乐、消费，每日有40万人次来往新马关口，两地已融为一体。而房价仅新加坡的1/4，性价比高，犹如10年前的深圳，遍地是投资机会。这里也是全球最受华人欢迎的居住地之一，气候宜人，常年蓝天白云，温暖海风，华人占主导地位，华语、英语通用，文化相融，生活沟通无障碍。难得的是，这里可以高性价比享受亚洲顶尖的教育、退休生活。小孩3岁就可以留学新加坡，用国内的花费就可以享受国际教育，更有亚洲顶尖的医疗保健体系，可以让父母在这里颐养天年。马来西亚的种种魅力吸引很多人加入第2家园宜居计划。这是全球宜居优选，1人申请，全家有10年的马来西亚居住权，中国国籍不变，回国还可以享受华侨身份。在这里投资的不单是房产，更是美好的人生和未来。森林城市项目到新加坡第2关口仅5分钟车程，同步享受新加坡世界级都市的繁华和马来西亚的低物价、舒适生活，周边配套丰富，来佛士学校、马来西亚理工大学等多所知名学校，乐高乐园、Hello Kitty 乐园、高尔夫俱乐部等娱乐配套一应俱全。临近新加坡，滨海湾金沙、乌节路、圣淘沙岛、摩天观景轮、环球影城等国际知名景点一应俱全。1000亿房企碧桂园积极开拓海外市场，布局马来西亚、澳大利亚等国，海外首站金海湾开盘迄今热销近100亿。力获9项国际大奖，是目前中国房企开发最成功的海外楼盘。作为中国房企走向海外的代表品牌，碧桂园集团以超前的眼光，发掘了东南亚区域的发展潜力与财富机遇，给全球投资者打开一扇面向世界的窗口，开创全新的海外投资方式。